我还没进泾阳城，就听说春风十里的千红姑娘来这儿讨风流债，到底怎么回事？爹，已经没事了，人我已经打发走了。打发走了？花了多少银子？500两。500两。 你爹，我当年从河套背一趟货回来，才挣20两。你们倒好啊，为了一个女人，一出手就是500两。爹，这次二弟也是上了别人的当了。上了谁的当？估计跟马江有关系。如果他不去春风十里那种龌龊的地方，人家会拿当给他上？爹，二弟是糊涂了点儿。 我已经教训过他了，他也认了错，您这回就饶了他吧。我饶了他多少回了？结果饶成他现在这个样子，这次绝对不能再饶他。爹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爹，我也有错，要罚，您就先罚我吧。拿家法来。老爷，这你要是被撵出去了，你吃什么呀？你喝什么呀？真是的，我去找我爹呀。 找你爹！你爹竟然已经把你卖这儿，那肯定是活不下去了嘛。你还去找他，这不是自寻死路吗？对啊，回去还不是饿死啊？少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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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惊着，别惊着，慢点，哎，烫死我了！你们慢点，快点，烫死疼着呢！这没有人来。 大少爷来了，被老爷好人了。看你们老爷也欠打。闲而无力的人呢？现在就你们三个。是。你们听好了，好好照看二少爷，一刻也不能离人。要缺什么物事，直接跟我回。 二少爷伤好了，你们都有赏。要是有什么差池，我先剥了你们的皮。是，老夫人。哎，啊，三更了，该你守夜了。 你这个王八蛋，你给我用的什么药啊？一定效果都没有。等我伤好了，我一定找人砸了你的医馆。啊，疼死我了！啊，你忍忍吧你。我忍不了。啊，疼死我了！啊啊，疼死我了！ 你还让不让人睡觉？你说什么？你是来伺候我的？我不睡你的睡吗？啊！哎呀，痛死我了！谁好心给我一刀吧？我不想再受苦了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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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蛮清凉的，舒服。你往左边点。龙了，我让你往左边点。左边是吧？啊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我往右，往右，往右。王佑，啊！是不是这儿啊？啊，到底哪儿啊，少爷？我错了，不行吗？我错了。 还骂不骂王二龙了？不骂了。躺好，别动。好。